家人们，大家好！现在到南充卸网货了，这一趟运输任务圆满完成了。这一趟是拉了2票货，2票货的老板都比较爽快，卸了货就把运费给结了。算了一下，这一趟大概油钱用了1600吧，过路费用了900那个样子。这一趟的运费总价是6100块钱，大概剩了个3000多一点点，还马马虎虎。昨天的时候我原车空调坏了，还好装了个驻车空调，路上跑着的时候都是开着这个驻车空调用着跑的，不是这个天气太热了，要是没有这驻车空调的话估计都中暑了。天气热了，大家有跑车的要注意车子的水温啊，还有那个轮胎的温度那些，尽量要多停车休息一下。沿途上看着有3个车的，水温都高，都停在服务区搞车。路上看见爆胎的也很多，路上看着有3个车爆胎也是。大家夏天到了，跑车注意安全，车速不要太快了。这2天一直在路上赶时间，都没更新视频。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大家有喜欢的记得点个赞，关注一下，谢谢大家。一波一波接踵而来，大风带着我摇摆，门在燃烧，心在澎湃，不用徘徊，他摇他摆，飘在人